钓友们，大家好，我是百条钓鱼。自从和上亿东北合作推广并季竿开始，从梦影2代、炫之梦，然后到这个君子如狼，当中有很多钓友向我问询的问题就是并季竿挂底会不会出现拔节的现象，或者就是并季竿钓到大鱼的时候会不会出现拔节的现象？那今天呢，就针对这个问题来做一个实验。顺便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使用并季竿的过程当中应该注意哪些问题。我手上拿了一只就是13尺的君子如狼，今天呢就拿它来举例首先，我们在使用并季竿的过程当中这两个东西，这个堵头，因为是木质的，千万呢不要把它打湿，打湿了之后呢就很难塞回去。这个呢，不管是岛国的还是我们国产的都一样千万不要弄湿。上线呢，我们首先就是拿了这节竿梢，它不比正粗，是一节一节抽出来的，你可以上好了之后往外抽。我们呢拿了竿梢上好线之后，然后一节一节把它插上。在这个插的过程当中，每一节到位了之后呢，要向右旋转一下，让它插紧。使用起来呢，这个操作就没有正粗竿那么方便一点，这个也是个不争的事实。接下来呢，就来模拟这个挂底，我们来拔一拔，看它会不会把这个鱼竿给拔脱节了。上道具，这个呢是我准备的一个 1.0 的主线，还准备了一盘 1.2 的子线。虽然说君子如狼官方没有标注它最大的子线能运到多少，但是毕竟考虑到它跟那个根鲨是一个同模产品，根鲨呢是建议我们 0.3 到 1.0。那今天呢，我们就先用这个 1.0 的来模拟一下挂底，看能不能把它给拔脱节。然后呢，我们再用大1号的线、1.2 号的线再来那个模拟一次，看结果是怎么样的。打结呢，都采用我们正常钓鱼当中所使用到的那个8字结。一头呢，我们给它挂在这个树上。好嘞。另一头我们给它绑到这个竿梢上。来了。接下来呢，白条哥就模仿挂底直拉直拉。竿子没有问题吧？很轻松的把这个线给拉断了。接下来呢，我们上这个 1.2 号的线。我刚刚呢应该直接带个 2.0 的来拉，我觉得问题不大。接着拔还是直拔来，是吧？断的位置呢，在我们这个线的结处刚才打过结的那个地方。这个呢，拔着给我的感觉呢太轻松了我觉得有必要去拿个 2.0 的线。这个线的质量你们绝对不用去怀疑这个曾经呢 0.6 的钓到过6斤多的花鲢，然后呢 0.4 的就在那个仙桥钓的4斤8两的大鲤鱼，都是用的就是这个鱼线。我现在去找一盘2号的来这个呢就是平常我钓鱼时候用的主线盒。现在呢直接拉一个 2.0 的2.0， 再次确认一下2.0。为了给钓友们分享这又牺牲了我一个2.0 的线组。当然了，这个太空豆就别扔掉了太空豆呢旧的好用，懂的都懂。来，一头接着上树。接着拔还是直拔来这个拔的就有点近了，还是线断了是吧？竿子呢没有问题，没有出现拔节的现象。这次呢断在鱼线的正中间的位置并不是在节上。
一个简单的实验啊，足以证明呢，并机杆在垂钓过程当中遇到大鱼或者挂底，是不太容易出现拔节的现象哦。我们也不讲的那么绝对，意外有的时候总是有的。今天呢下了点小雨啊，刚才在树下摸来摸去啊，这个手也湿了，鱼竿也湿了。现在呢，我想把它拔下来，倒是一个难题啊。但是没关系啊，我只要放在那里把它晾干、手干了之后，还是没有问题的啊。看见没？看见没？当你手在湿的情况下，实际上呢，它反而比较难拔下来。啊，这一节呢下来了，这节呢肯定得晾一晾，手晾干了之后再拔啊。拔节的时候也是一样的，朝着反方向带点反方向的旋转啊，是吧？这节呢就很轻松。现在这节呢确实有点难拔啊。兄弟们，今天呢就通过一个简单的实验啊，来告知大家，并机杆呢不要怕挂底，不要怕遇到大鱼，该怎么溜就怎么溜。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